们三位可爱的熊猫妹妹，分别是我们的 Viper ID 以及我们的 TNT 的熊猫妹妹。早上好，眷顾晚上的朋友们，我再介绍一次，目前面对你们在右手边是我们卡哇伊南台湾小羊成林之称的睫毛姐姐，以及我们中间的小护士 Nursing 我们的馒头。目前在我们最左边穿着我们红色 TNT 的熊猫妹妹是我们的舞蹈系女孩安安。目前在我们舞台上是进行的是我们的 freestyle 活动， freestyle 不够看，晚上的朋友想要看整齐的东西，想要看不一样的东西，好，没有错，跟我们的荧光报告啊，接下来就是我们好玩好看的舞娘俱乐部的排舞。而我们 freestyle 还加上我们的迪马克舒克妹妹，要跟我们一起来共舞，把我们的荧光棒，待会晚上跟着我们的 DJ 一起和有荧光棒的朋友们，可以把你的荧光棒拿在你的左手右手，拿在哪里都可以，往上举往上挥，跟着我们的音乐一起摇耶。手上没有荧光棒的朋友们，赶快举起你的手，让我们知道你有没有荧光棒。好了，谢谢谢谢我们可爱的迪马克的妹妹。好，接下来我们的排舞表演，